这个项目就为了地津四湖修复廊道吧，把它们相亲清湖县。我们两个是种树结缘，所以希望地津四湖也在我们种下的树结缘。在这里种树很不容易，真的能种活一棵树更不容易。像我们这种苗呢，它都是这个容器苗，这一棵都很重，可能有2斤3斤，每一个人要背着它走很远很远的这个山路，可能要走几个小时。其次呢，就是这个海拔吧，是吧？种树也是对这个成活率影响也是很大的。我们可能要补几次，补2次，补3次，有的可能要补到5、6次，才能够把这个树给它管好啊，让它长起来。我们在管护上也会下大功夫嘛。我们这个苗木周围啊，都是有一些护栏、护桩，然后再围上了这个铁丝网。如果没有这个护栏的话，很可能就被这个牛跟这个羊就吃了。然后就是家里面特别穷，就脱贫攻坚，保护区就拐着我们就介绍过来住宿。后来我就分配到赵定宝他这一个组，他就组长啊。第1年来的时候就我一个女生，我就一个女生，他肯定要照顾啊，帮我背树苗。这个人挺不错的，良心还很好。最早就说他还没有媳妇啊，你要不要考虑一下？就这样，我们就慢慢就走在一起了。半年以后就结婚了。有些时候就是多帮他一点。目前已经种了好几千亩的树。我们两个是种树结缘，所以希望地津四湖也在我们种下的树结缘。我最想看的呢，就是我们树长大的样子。过个10年也好，20年也好，这个树长高了，长好了，我就觉得真的我做的事情就是有意义的。他们2个认识呢，就是我很祝福他们。我也希望侯琴像他们一样啊，能够通过我们的这个生态修复啊，找到他们自己的幸福。